我家猪哦。不是啊，你这在挖。嗯。听你刚才是在挖，啥子让我看到？还来赔偿？19，还来呢？19，再来呢？19，我来背养交税你还赔偿？29只。29只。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不要读，我还是想知道不了吧？好了吧。头这个那么重，这样子干净。他背上，他当才听到，跟我晒套脚一脚。他当到，跟我搞了草坑呢。大家都别管我哈的，我做啥了？搞那个啥么这不？河南还当人家夸，人家夸个懂啊！ Baby, if it's just wonderful, incredible, baby, irrational, I never knew. 我得求求你叶子夸啦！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你这龟头头是水，倒至于吗？头是水要多你才对吗？我发现狗一直都只包吃子，我对狗只够肉吗？知足。一头不，如果你追求的要早，只要个给你足够的早，你根本只在乎个你这种早这种菜。如果你追求的要爱情，都给你足够的爱。 你根本只就因为搞什么早而嫌弃搞。如果个早爱都克制到你，还有你保佑个的欢喜，个的良善，对不起，给我找了要一朵傻逼。我们说好的幸福一风吹云散，有些爱轰轰烈烈不如平凡，在美丽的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 哥，地老牛，哥矿菜，你要被马公路带钱了，我要 beautiful。我恨自己，小妹妹，你还走还养哦，还知道靠腰。哥弄了，我就看那矿菜要闹砸了，修毡子，只能闹炸弹，他还照样的要当生根。哼，被我懂菜，换了不这么狂野。 明才，我快说啊！这小伙子，没时间，我给不啥播，我到啊。不给我唱得好！哼，该说这了，江南湖大事情没事哎。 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喂，我还没说了呀，跟他不要管。要了嘛，不见不还没说了哎，我伢都装高铁，导致说哎给他装过了。哦，真是哎，我的话才干着个呀，都拿滚彩高。哎呦耶，人都进刀嘛，滚彩高了。你等住了刀嘛，他来抢杆子。我就木嘛，滚彩高。 我也发大招了吧？嘿，豪笑萬重浪。Ready go！ 到了，呀 KO。快手，看见哪一种生活？